天算客气的。他打过那一架老兵哎。一起来看看阿鹏的睡姿。哎。是晚上9点半，我们请阿鹏的室友找他出去买东西，偷偷潜入他的房间来架设摄影机。今天就让我们来看看睡觉时阿鹏是长什么样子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及时转播就是阿鹏的闺房实况哦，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他到底睡相是什么样子。好啊，找他去就等于没有 feel 了。对对对，他要讲嗨，要演。他回家，好手机。现在看起来是相当居家的状况。她在家里的打扮看起来很宅哎，就是那种小宅女、小大姐。你不讲，你光看这个片段，你以为就是一般大学生的宿舍监视器。哎，她脱下眼镜了，她想干嘛？她进厕所，她要去厕所上厕所。是水声吧？我刚刚听到这是水声吧？她去洗澡了。不要再演了，假开心，他比较期待到台剧有的台剧，好辛苦。好比呢，主持套路不知道跟谁学的。对了，讲嗨。哎，好惨啊！他学到歪了。你教他怎么演色胚呢？他怎么演？为了这个薪水，辛苦，对他来讲等于是一个反串秀。对。你看。不知道有没有被听到？因为他在浴室有一点距离，所以。自己全身可能是抹那个乳霜之类的乳液，这画面不行啊，这播出去不行啊。哎，他应该准备要睡了，他要睡了。哦，躺下来。他腿在干嘛？这什么姿势？原来他睡觉是这个样子的。猜对。今天算客气的。他打过那一架老兵哎。阿鹏会打呼。我们摄影机离床这么远，他可以录得这么清楚。好，现在确认他已经睡着了。我呢，等一下就要去突击他，但是我们突击呢，我就要用他最爱的东西，我去换个妆，换他最爱的模样，来去叫他起床吧。他现在看到我一定会觉得很熟悉。走，我们来去找阿鹏了。哎，豪平这样反而比较自在。看起来比较没那么讨厌。这个表现更优异了。对，原来他的问题就是脸要遮起来。你看打呼哎，可爱哦。哎呦，这个。没有新的，你不觉得吗？用你最喜欢的东西。连歌曲都是跟鱼有关，超有新的。我是最爱的鱼。一群哎呦，有性感到，有性感到。我是大白鲨。他不认识我，我现在不要担心，我拿下口罩，他还是不认识我。对。不是黄豪平。快来我家。不是，我们已经沟通好了，我们有取得你们家的备份钥匙，来直接你的素颜。哪有人这样吗？我们看一下，没事吧？把棉被拿下来，哎，真的很可以，
怎么？我看起来很哦，睡呢？哎，因为他五官是立体，必须哦。是啊不，是啊？我今天是穿这个鲨鱼装，为了要给你点惊喜啊。所以你刚刚就一直就是我刚刚就是一直在偷看你们，你没有发现吗？这边都有，上面还有我们装的，上面有一个灯泡拿下来是，那这个已经变成是摄影机。不要去推！哎，它已经是摄影机的状态。我觉得说阿碰，除了说你看他头发非常的柔顺，然后他素颜的状况下，我觉得你的眼睛好非常柔顺，很勾人的感觉，很勾人，很勾人。就是你有看清楚吗？算有 feel 的。对哦，你看，要陪伴着睡一辈子的人，是不是很重要？没错没错对不对？已经变成是没事啊，对镜头比个耶哈啊，我们就继续让你睡觉。感谢阿鹏的素颜演出，让我们再欣赏一次他的睡相。3、2、1。平常是因为比较累是吧，还是怎么样？你一直都会打呼啊？没，就是我还会磨牙，可是刚好那天没磨牙，幸好。哎，谁告诉你会磨牙？他室友啊，是哦对对而且我就是会把他踹下床的那种，哎呦没有在客气。好，来，我们一起来看看，请站到中央位置来啊！这个是幻想还是幻想破灭呢？3、2、1，冲出来！冲出来喽！哎呦，破灭！就因为人家打呼吗？不是打呼没关系，因为女生打呼一般就像猫那样，对，小声啊，对，然后还有点可爱。你这是小豪迈呀啦，有吗？也打呼，应该是老哦啊，这种。可是这个面相是可爱的，其实是可以接受的。可是如果是玛利亚，我就直接把它闷死。还是看人，谢谢，对不对？面相，哎，还不错哦哈，那就破灭去吧，好吧？来，不好意思，睡相破灭。好，回下节。